琳姐第一次拍戏什么时候？20多吧。你第一次拍戏啥感觉？什么也不懂，真的什么也不知道。因为那会儿你还懵懂。我其实有件事我挺好奇，经常有人跟我说拍戏会紧张会怎么样，但我拍戏也紧张，但我的紧张不是那种说未知的紧张，真的是会紧张，紧张到从一句话变成2个字，最后1个字都说不出来的那种。对，是吧？对。演戏我真的太怕了，你为什么不演戏呢？我一次都没有过。应该尝试一下。出道的时候团里我们有搞了一个电视剧，但是我从头到尾可能只有1句台词，那我没试过真正的演，我也不知道啥感觉。可以试一下，也不要乱试啊，就是做好准备去试一下。哎，如果这样说，我每个 MV 里面其实都是不是同一个角色，我在演戏吗？严格意义上不完全算是在创造角色，但是绝对是一种表演。哎，我觉得我如果演戏的话，我希望从基础开始打。所以你们以后有什么戏，后面有人经过了，对，有的话叫我其实是对的，串一下。按道理来讲，不同的行业就是应该你从零开始。就比如说我是唱歌的，我突然之间去举重，我不可能一上来就参加奥运会啊。确实不是说你零基础或者上来就能承担的一些东西，因为这过程可以要学很多很多东西的，要有一个找角色的过程。对，也许在一场戏之后，你突然就说哇，我就有那个找到了一下子这个角色的所有的行为逻辑都